们通过精简指挥链路、优化作业流程、完善资源配置，形成了一批管用好用的创新成果，推动舰载机保障能力不断跃升。我们将继续围绕打造一支听党指挥的征程部队、能打胜仗的战略部队、作风优良的标杆部队，踔厉奋发，笃行不怠，以崭新的姿态迈向下一个新的征程。